说我不逛街还好，可是一逛街呢，就会有一点失控，就是失控怕吐。对，如果接下来秋天了，那我这个是不是打完球要照一下，不然万一刮掉呢？丢，哎，蓝色的买一套，黑色黑色买一套，也要买一套啊，很好，对不对？合理。重点，刚好上个月都下雨，然后呢？一直取消，到现在我这些东西都还没有穿过。那如果像你要出门的时候啊，因为有时候出门购物 shopping 嘛，有时候没办法控制自己的欲望，你就可以随身携带那个。耶！不是说你这个女人，我知道今天的主题就是你小小的一个改变，你知道你将来的变化有多大？你可能这一辈子你命运可能缺了什么，可是因为你这样小小的一个改变，你整个就变大变大顺。大变对，哎对对，小布老师，你最缺的是什么？多钱？你已经那么有钱了，你已经那么有钱了，我没有，到底还要多少？到底还要多少？就是越多越好哦 ，OK 了，贪财贪哦，贪财贪财，这也算简单，因为只要钱能解决的事情，对了，都是小事，真的。凯文老师最不缺的就是钱，真的，知道缺钱耶，我当然知道，哦，知道在缺钱的，真的，我就先给我快点，快多多吸点一气，哇。我缺的是员工，对不对？没有啦，开玩笑。我缺什么？我缺睡眠。哦，对了，不是到我们这个年纪哈，然后工作压力大哈，真的是我能够好好睡是最幸福的。对，但是也是现在的年轻人的文明病吧。该睡觉的时候不睡，想睡觉的时候蛮酷没可以。真的，精神就来了。以前我们常常说是出国时差，现在不是。哪有？现在是回来都一个多月了。对，生活时差是自己创造的，对是是是，到底我们要叫他木木老师还是林老师呢？这太好笑了啊！这太好笑了，这太好笑了。所以此次做介绍是因为不知道怎么不确定。金梅姐好，大家好，我是木木老师。那你都不去。那你都不缺咯？有有有，我还是很缺，跟在座的各位比起来，我还是很缺钱的。哎呦，你客气了，哎，我没有没有跟你借钱，可爱哟，是是是。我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九月号，对，这个我们的网站的 cover 的封面，漂亮。然后这个官网呢是我跟素玲两个人一起，素玲是我一直很欣赏的一个女人。我要讲的就是这次的主题，来素玲来，则是20、30、40、50+的女人，每一个阶段的女人都有每个阶段的表现的颜色，代表的颜色应该这么讲，所以我们就有白色啊，黑的、红的、蓝的，还有一种女人的一种力量，就是我不会讲我的力量是显性的，我觉得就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哦，我就是好像很不好惹啊，这是我的外显，对，但她不是，她在。里面他不，他给我心里头的感觉，他就是一个力大无穷，但看似软弱的一个巨人。哦，好像有，真的。所以他是我，如云也是一样。我总觉得一个母亲是无人可以取代的。对，一个女人她在最漂亮的时候，20几岁的她，我就认识她了。然后我看她恋爱、结婚、生小孩，不啦不啦，然后这每一个阶段的她。呈现出来的力量是大我好几亿、好几亿倍，我总觉得他好伟大哈。还 OK， 还 OK。所以我都觉得这个不是我这个可以做得到的。所以我都觉得他的妈妈、母亲的力量真是伟大、无比又伟大。但那一天拍摄的话，就是欣梅姐让我很自在，而且我觉得这一次的主题我很喜欢，因为我觉得每一个阶段的女人啊都有。不同的力量跟不同的蜕变，所以我觉得这个感觉很有意义，对，很有意义的一个拍摄，因为九月份就是我们每年女人我最大的周年，可以延续下去，对对对，很有意义啊！谢谢大家支持，女人我最大九月好。那素玲，先跟我们分享好了，到底哪些事就让你变得很黑？
哦，我跟你讲，我觉得我的财务控管出问题。但财务控管为什么出问题呢？你看，就是我之前不是都会带我小孩子放假的时候，我就会出国去玩。对。然后有一次我就去了韩国，然后去逛了一间百货公司呢，然后就因为我很喜欢看家饰品，然后就到百货公司一个楼层，然后我就看到，哇，天哪，那种单人的沙发好好看哦，然后就两张，你知道，就是而且就是有毛的，然后就很漂亮。然后我就拿了那个目录，我就机器组用那个 Google 翻译，就问那个店员说，哎，可不可以帮我视频到台湾之类的，然后什么什么，反正他就是不理我，就是说啊，就是不行。他就说不得，对，反正他就一直说不行，什么什么什么。然后我就拿了那个目录，然后回台湾，我就也是魂牵梦萦，你知道吗？不死心，对，不死心，我就上网找，然后找了一个，他是在东大门的，他们是寄衣服的。我说，哎，那我就加了微信，我说，哎，那我东西那个，你可以帮我代买跟代寄吗？他说可以。那我只要听到可以，我就很兴奋，说 yes。终于可以买到了，他就说你要赶快会给我，我才能帮你订，合理。对，我就好好办，我就去转账，然后贴给他弄了。然后等了一个礼拜，怎么没消没息？哎呦！然后我就说，哎，你帮我订了吗？你在帮我订了吗？他就说，哦，他过几天怎么样？现在在砍树。对，然后后来终于过了一个月，他终于跟我讲说，哦，他订到了，他有拍那个就是那个寄来的那个椅子的箱子。啊哈。然后我想说这样不就妥了吗？他说接下来要等传奇，啊，传奇他哇，传奇超久，就等了两个月。然后我想说好，没关系，我等，因为既然钱都付了嘛。就没想到，我觉得问题是出在运费上面。哎呦，他运费呛我，要三张椅子，那椅子没有很轻哦，椅子来了，在这边，这两张，哦，是不是很可爱？可爱，超可爱，椅子他就叫 hug。哎，你坐起来的时候就很像有一个抱住，有抱你像抱这样，哈哈，这么可爱，有点秀秀，就是这样子，就两张椅子，然后加一个这个东西，脚垫，就是会开，哦，然后结果你知道吗？运费多少吗？不知道，8万台币，对。怎么那么贵？为什么？怎么可能？对呀，然后啊，弄骗骗。对，然后我想说，好吧，那我就好就运。结果你知道寄来台湾有多惨吗？因为它不是专业的运家具的，它就是原装的纸盒，也没有给我钉木框，没有保护。所以来的时候我这只脚断了。然后我就硬想办法去找那种什么电木工工人，叫他帮我锁起来。然后就锁起来，结果我气的是。到了台湾之后，我又要被扣一次税，然后又要台湾的货运端，我又要付钱，所以我在运费就撇了差不多10万块。我就觉得说，我在这一方面，就是财务控管，就是比如说我不逛街还好，可是一逛街呢，就会有一点失控，就是失控怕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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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想说好，那我不是我不要运费了，我自己去买。这看起来还好，没什么毛病的。对，这看起来还好，对不对？然后这是因为我呢，就是最近想要开始打网球，很好。然后对，大家要记得我怎么了？我的腿型是有点 O， 所以如果要找到适合我的，比如说网球裙的话，好看的我就会紧张。我想说，哦天哪，这适合我。不能让它断货，一定要买两件，就合理，不是就好啦？就来第一条是买这件网球裙，我想说好看呢，就感觉哎那不行，那如果万一我那时候都还没有看到这些，我想说哦，万一我如果我拿去洗，那怎么办？哦，洗坏了。对，就想说啊，那还有白色的，赶快再买一个白色的，很好，白色的赶快再买一下。然后这个对啊，这样很对啊。对，然后上衣也是啊，想说哎。那有黑的，一定要白的整套就都买啦，对哦，对不对？如果接下来秋天了，那我这个是不是打完球要照一下？不然万一刮掉呢？对哦，哎，蓝色的买一套，哎，黑色买一套，也要买一套啊，很好，对不对？合理。重点，刚好上个月都下雨，然后呢，一直取消，到现在我这些东西都还没通过。然后我就躺在我的床上的时候，我就一直思考一个问题：没有室内，你要不要退出网球界？不是，我就在想说，我是不是财务控管真的有很大的问题？因为我会一直担心说，哎，是不是这个东西如果我没买，万一它断货了，会焦虑，会。我们有的时候用到一支眉笔或者是什么，好好用，怕它断货，真的，对不对？确实，对，我们这叫未雨绸缪啊，对对。但是，所以呢，你就要用很多的方法来控制自己。
对那种没有安全感。对，好来了，方法来了，方法来了。我现在要到第三现场。对对对对，第三现场。如果呢，当你觉得你有负能量，或是你的欲望太多的时候，我跟你讲。这个呢是鼠尾草，秋葵，鼠尾草哦，对不起，蛮像秋葵。对，你就把它点起来，嘿，对不对？然后可能放在这边，然后可能就是净化一下，然后让你沉淀你的心灵。比如说你本来就有很多欲望，很多不开心，然后你净化一下，你整个就是啊，天哪，就是崭新的自己了，一切都是空的。对，然后如果呢，你鼠尾草这个你觉得说哦，就是放在家里，你不想要点或干嘛的话，我跟你讲，火山石对不对？然后我们拿这种，就是那种大自然芳香的喷雾，你把它喷在火山石上面，然后来绕场一圈，你看，来味道闻一下，是不是？所有欲望都没了，哇！是不是想吃东西了？真的没欲望了，真的很想买，会不会更想花啊？不，那个该不会更想买东西，对不对？看是什么欲望，好闻哦，是不是？好闻，好闻，好闻哈，好闻，就让你净化一下心灵。然后你还可以，比如说像我有很多种味道，像刚刚这个就是偏就是草本的，就是很适合，比如说你也可以喷在你的，比如说像布沙发或者是。有一些布偶啊，上面都可以织品。那我个人的话，我就是觉得这些摆在家里，第一也很漂亮，因为这些矿石跟水晶啊，因为每一颗的那个形状跟样子都不一样，所以你看这个上面都有，这是云母，然后搭上这个绿色的，就是你会觉得这些石头好美哦，对，是真的很美。对啊，都很美，所以就是你可以净化你的心。那我们要请教林，真的真的，木林老师，木他这个是要看什么科啊？真的耶，这怎么？对，因为其实像素林的这个购物欲望可能会是比较广泛一点点的，很广。对，那刚刚有借由很多的东西嘛，像是可能在大自然采石头啊，然后或是水晶啊，这些其实就是借由大自然力量去帮我们做一个净化跟这个能量的提升。都是非常好的。那我也会建议，像素林，如果真的想要控制自己的这个财务啊的话，其实可以在家里面去做一个布局。像这些水晶啊，其实它就是提升你能量的东西，你就可以在这个家里面的明财位，因为我们一般来说我们都讲明财位嘛，明财位就是进门斜45度角。哦，对，左边还是右边？左边右边都可以，就是它是一个角落，很漂亮的一个角落。那在这个角落，你就可以摆放你这些能量水晶，它就可以帮你做一个聚财招财的一个东西。因为其实你应该是不缺这个招财的部分，但你很缺聚财的东西，就要让钱财不流失，你就可以在这边做这个部分。那如果像你要出门的时候啊，因为有时候出门购物 shopping 嘛，有时候没办法控制自己的欲望，你就可以随身携带那个颜色比较深一点的皮夹，那最好还是长夹，因为现在大家都很习惯拿零钱包啊小的，但会建议长夹，然后是颜色比较深的。为什么？对，因为这样子你的钱财不会折到，不要折起来。我们要善化这个善待我们的钱嘛，对不对？所以这个皮夹里面还要放5色钱，那这个5色钱就是5种颜色，它代表5行的能量。然后这个5色钱呢，也是要放你的钱包里面，不能折到，然后不能把它花掉。有道理耶。对，哎，如云如云来了，看上你这张啊，谢谢。恭喜。就是因为是我的致命伤，因为其实我后来变成基督徒，我基本上不算命。可是呢，我前几年就是在打离婚官司的时候，然后呢，我打到第二年的时候，我的很好的朋友就跟我讲说：“如云，我真的已经看不下去了。我认识一个很厉害的大师，什么什么，你可不可以去看一下？就是他你什么时候可以结束？然后你的婚姻的运真的像就是想的这么差吗？”结果我就想说，好吧，他就硬拖我去哦。就他就跟我讲说，其实，你一生中，譬如说在读书啦，或者是工作啦，什么都很顺。他说你这辈子呢，你就是遇人不熟的命。哦。可是他很妙，他就用我的八字去排，我的家人六亲其实都很接近。对，然后我就说遇人不熟，我说那你的意思是说？我不管这辈子嫁给谁，我都是这样嘛。他说基本上是这样。哇，对，是这样。所以呢，我后来做了，就是当了基督徒以后，其实我身上就没有那些什么，就是一些护身符什么，我就是
改买十字架，因为带十字架让我觉得很安定很安心。那像我自己身上带这个十字架，我就是一年365天从来不拔下来。真的吗？洗澡也不拔？不拔。然后有时候我们譬如说我们出国啦，或者是去住饭店或是什么，真的碰到有一些不舒服的时候，或是生病的时候，或者是气场不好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对着它祷告，那就是一个心灵上的安慰。所以像我今天带了一些我这些年收藏的十字架，像这个它是那个 Damiani 的十字架，它的十字架其实是很有名的。然后我会买它的原因，因为它就是也是很好的饰品，然后对我自己的宗教也是有一个相呼应这样。然后它是闪闪发光，它就是钻石跟黄钻镶嵌的这样，然后戴起来它会动的。然后像这个就是那个 Pomelato 的玫瑰金的，这个好小一个，可爱，这个很可爱，所以它就是可以拿来现在就是叠戴啊。对了，然后还有这个，它我那时候跟这个耳环是一起买，他们都是同一个牌子，这样很小，这样戴起来很秀气。然后这个就是还有 Chrome Heart 的 Chrome Heart， 然后其实我只买这个坠子啊，因为那个我也是觉得说，这个钻石可以很久远，可以长久的，比较保值，对，可以收藏。明白。然后还有它的耳环，对，耳环这样。然后其实那除了结婚他叫我要注意之外，还有一点他跟我讲说，我的八字里面很明显看出来我的健康里面，就是我的筋骨会非常不好，筋骨很容易扭伤啊，或我就是连睡觉都很容易早上起来觉得腰酸，真的腰痛。然后因为主要是我的腰是我最弱的一环，我以前拍戏的时候曾经受过伤。难怪。所以后来我怀孕的时候，我怀哥哥跟弟弟，他们就是我都不敢站着抱他们，只能坐着，因为我只要腰一闪到，然后就不行了。所以我以前就是每一次身上都要带很多止痛剂啊什么，因为我的腰不好，然后再加上我的睡眠品质也不好，然后我常常我不能睡很硬的床，也不能睡很软的床。我后来其实我就很怕睡觉，所以也睡不好，很怕上床睡，因为要么就是早上起来会腰酸背痛，要么就是对会扭到会干嘛。对，然后呢我其实后来就比较习惯在沙发上睡觉，可是这样也更不好吧，好辛苦哦。真的有这种人哎，不敢上床睡觉。我后来想了很久，到底是祷告气场不对呢，还是什么？后来我觉得应该是我的床不对。床啦，其实是一个可以安定那个心灵跟情绪的一个能量池。我为什么会觉得它很厉害？原因是有一次，就是现在是一个俗称我们的好兄弟的月份。那有时候我是磁场也是比较敏感的，所以你想睡觉，你关灯，你会发现有。因为我在女大很多年，我看见你们在女大介绍过一个，有，今天马上来哦，让你现场对，然后我就真的去找了这个床垫，然后我跟那个小姐聊很久，为什么？我就把这个床垫买回家，我已经睡了一年了。哎呦，哇，睡了一年，看我们节目买的啊？对，真的是看你们节目，非常感谢。那我们现在欢迎来如云的床。哇，感觉好舒服哦。这个就是我就是带来给大家看的床垫，也是我睡了一年多的床垫。这个床垫就是我买来就加在我自己原来的床垫上，很方便。然后我最喜欢它的部分呢，就是它的这个腰的地方。因为我的腰以前受过伤，可是这个床垫呢像隐形的手在拖着我的腰这样。因为这样子我可以得到很深层的睡眠。对，像有很多床你睡了，然后呢好像就是好像也很舒服，可是你早上起来你就会觉得好像全身酸痛，背起来就这样，你懂我意思吗？太软的床，对，好像卡住一样。可是这个床完全不会。我那时候在买的时候，他们有跟我说，它的三段是头、腰跟脚，它是不同的支撑的力量。然后当然这个枕头也是，我也一并带回家，因为我是一个睡觉很会滚来滚去的人所以有时候滚一滚啊，就很容易滚出掉下床。对，
没有掉下床，滚出枕头的范围，然后就会落枕。可是这个枕头就会把你的头好好的固定在这个上面，不管对，就不管你怎么不管你什么角度啦，对，它都很服帖。是，我不晓得大家记不记得我们有说过，就是日本的神奇的空气床，尤其是这一片。这一片是那个超五星的温泉饭店，他们全部都是用这个。哎呦，这个呢来自日本的空气编织的这个床垫，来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是这个品牌他们独创的，他们创办人独创的透气性，然后呢它的支撑力不会下陷。哎，你看，真的哎，这块是8公分的，就是如果你可以想象，就是你的身体。在不同的转动，在不同的躺的当中，它都可以给你一个完整，就好像高定，就是因每一个人的身体的宽度、厚度以及你睡的角度去调整它的支撑力。你有没有发现它这个床的这个床包，它的格子大小不一样？来，哎，看得出来吗？对，真的哎，有没有看到它的中间的格子比较密？对，它告诉你的是，它是3段的这种支撑力，一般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就刚刚如云讲的，他觉得他的腰有2双手这样轻轻的扶着你，没错，在中间最密的地方，他的支撑力是最好的。哎，真的哦。然后脚的部分，让你在睡觉的时候漫步在云端哦。然后再来，你说你常常要侧睡，对不对？是。如云，你可不可以帮我侧？好，帮你睡。你侧睡的时候啊，你看他即使侧睡，他的腰、他的脊椎也都是直的哦，就是非常漂亮的，就好像宝宝在妈妈的肚子里面的那种脊椎，呈现一个非常舒服，然后有支撑力。所以你不管怎么正睡、侧睡，你的身体、你的脊椎都是对耶，对啊。譬如说，如果你是真的租房子的人，你到时候要搬一个大床垫很麻烦，或者你家里的床垫其实还新新的，对不对？就像你一样，你就直接把这个薄垫放上去，明白？立刻可以调整你在睡眠时候身体的支撑力。除此之外，它这个床垫最棒的就是。透气度，多人常常睡觉睡到一半都觉得自己更年期，对对对，盖起来太热，盖掀掉了就太冷，燥热就是背后就是一种燥热，尤其夏天，因为是空气编织，所以呢，它冬暖夏凉，它可以洗，它外面这个套子也可以洗，都它整个都可以，整个都可以洗，对。所以就是家里如果老人卧床啊什么之类，或者是有那个就是小毛孩啊在上面尿尿啊，对，其实都好方便，都很好处理。然后呢？好，来让大家看哦，看我现在就把咖啡，对吧？真的啊，啊，哎，透过去了，透过去了，你看，全部透过去了，有没有？真的。然后咖啡就在上面，对。现在用水，你看啊，是水。哦，这就跟我们女生有时候生理期来的时候不小心会沾到，对呀，就可以洗了，这样冲就好了，就不用任何擦门，对，不用，洁剂不用，好方便哦。对对对对，你就拿到浴室脸盆冲一冲，就让它自然阴干，大概半个小时吧，它就干了，它的水一下子就都滴完了，有没有？快哦，好快哦，对啊，然后呢？好干净，就冲完了之后，咻咻嘞。哦，咻咻嘞，或者是你每一年的大扫除容易过敏的人，这个也比较不容易。对，真的，老师讲对了，你睡眠品质不好，就床垫还有一个就是过敏，因为尘螨嘛。对，是睡个好觉，财运就来。哇，所以下一次他们讲看起来就对不妙哈。什么？我觉得他都很乐观呢。对，可是还好他有一个乐观开朗的笑容，开心的个性，身体欠安。哎呦，就是我觉得我今年的那个春天的时候啊，就是从一开春的时候，我就觉得我身体就是免疫力比较低，然后就是身体比较不好。突然有一天在春天的时候，我就开始就是荨麻疹。一开始我还以为是不是我去那个乡下玩的时候把那个床虱带回来干嘛，然后我还像是家里什么吸尘器啊、水烟啊什么啊都开始整理整理，可是那个范围就越来越大，
黑了，这样子，这是一部分，荨麻疹，然后严重哎，我不知道，我以为它是虫咬的，这个只是手是局部，这已经是第三轮、第四轮了，就是它其实都一直这样子有，反正就是这样，全身都有，终于拖到一个礼拜后，我就去看皮肤科，结果一吃完那个叫什么？类固醇，哇靠，马上就消了，我才发现原来它真的是。那个对，他真的是那，他真的是荨麻疹，我一直以为是被虫咬， uh-huh. 我一直还不相信，然后结果医生说没有，这就是那个荨麻疹。嗯，然后到后来这个中间，我就是吃了药啊，然后干嘛之后，我的狗刚好也在那一个月他就走了， oh. 然后又加上我那个时候泰国先生他要从泰国来念中文，嗯、所以他我又要想说我的生活里面要多一个人加入，那我就要。照顾这个人生地不熟的人，然后要照顾狗，所以整个东西情绪一来，我整个就是压得非常的又起来，对，就起来，所以那个类固醇后面压不下来了啦，到后面压不下来，在四月初的时候我就开始有血尿，然后。血尿完之后，我还想说，因为我真的就是像很乐观。血尿完之后，哦，有血，然后赶快喝很多水，很多水，很多水，喝，我也是没有去看医生。然后喝，隔天就是每天在隔天尿尿，然后三个小时尿尿的，哎，从淡粉红色，然后渐渐变透明了。我想说啊，应该没带好了就好了，嗯、这样。然后那时候刚好有个泰国朋友刚好来台湾玩，我就带他去玩一个五六日这样子。就每天这样玩到第礼拜六的时候。我就这样子回到家，礼拜日早上，我就觉得好像是宿醉的感觉，整个全身寒寒热热，然后眼睛烧烧的这样，然后我已经开冷气27度了哦，我还觉得会胃刮这样子，然后到后面我就想说不行，好像要烧起来，后来发现已经到整个晚上还在宿醉的时候，我觉得不对劲了，我就赶快弄那个温度计一量，已经到38，对，38了这样，然后到后面突然有个灵感就说。会不会就是那个血尿没有弄好？是啊，我就跑去妇产科去看，之前还有先吞一颗。那个妇产科不是有分那个早诊、午诊吗？中间那个时间2个小时，我快死了，你知道吗？因为我是穿在外面是30几度的天气，我穿冬天厚外套加围巾，再加暖暖包，我抖到我还在冷，抖到这样子，然后我就在那边等，然后脚一直这样抖，然后抖到后面医生终于就进去了之后，他就跟我说，就是什么尿蛋白过高，就代表就是膀胱发。炎，然后膀胱发炎，一般的人吃抗生素要吃7天，我却要吃10天，然后到后面就是真的强制这样下去之后，就慢慢的好转。吃完了10天抗生素，我又去大医院做感染科的检查，因为我想到底要是什么感染这样子，因为反复，后来就发现就是又再验一次尿，就发现说我是膀胱里面有什么大肠杆菌。那个细菌在里面，所以导致我会一直发炎，类似这样。然后后来这个中间呢的过程中，有一次我去咖啡厅，我就接触了一个水晶石，就是刚刚素林介绍这个能量石，所以我就选了这个。然后后来我就又去了那个，就是只要你心里一直想说能量石啊，你最近好像想说哇，我想要带这一颗哈，给它有个伴，就是因为它一颗在那边，我想要给它有个伴。然后我就去了，也是一个那个小玄物店里面，我就选了一个这个黑曜岩。那黑曜岩之前有在节目上介绍过，它是趋吉避凶的。那因为我有一个手链是专门带出国用的，我就想说，那家里也放一个这个大颗的放在家里。最神奇是这一个，哦，我跟你说，你们可以看一下它的颜色嘛。你有帮他用钢琴烤漆是不是？没有，你看哦，有蓝绿色的，有了，对，看到哦，很像那个金龟子。哦，有点像金龟子，很像一个孔雀蛤蟆那个，对，它是拉长石，它其实是一个可以安定那个心灵跟情绪的一个能量石。我为什么会觉得它很厉害？原因是有一次，就是现在是一个俗称我们的好兄弟的月份，那有时候我是磁场也是比较敏感的，跟你讲，睡觉你关灯，然后闭了眼睛，你就发现。哎呦！就碰巧有他一个节目看风水的，就到我家去看，然后结果那个老师就说：“你们家这个风水就是超级招烂桃花。”他是不是太迷信了？对，他很容易犯小人。然后他要化小人的话，其实简单一点点不痛的方式，就是可以随身携带那个。我发现有一双眼睛很凶狠这样子，哎呦，然后你就假的，打开是假的，没有，我真的。你是不是戴着3D 那个什么 VR 睡觉？不是，我就真的是晚上这样睡觉，然后就这样
瞪你，然后我就赶快把眼睛打开。发现是他先删，没有，我老公太黑了，说哎、欸，你要不要开？没啦，他就是这样打，就这样，就是我想赶快把眼睛打开，然后就看不到，就没有那个印象嘛，那个影像在闭住，就是还是这样子哦、喔，这样瞪，很可怕。我就赶快想到他，我就拿着他，我就握着，长拉屎。然后我跟你讲，闭眼睛，眼睛不见。拉长时，然后我就闭眼睛，那一双眼睛就不见了，而且我还有点给小，就是不信邪嘛，我就是这样子想要再去回想那一双眼睛，我想不起来。然后后来我就觉得比较好睡之后，我整个身体才慢慢就是，比如说第一，就像你们刚刚说睡眠很重要，我要把我的睡眠时间拉长一点，然后好好的休息，然后不要在那边寻无为某为的。然后我就觉得这个是有帮助我安定情绪，我就觉得它真的很厉害。那如果你们没有像这个石头的话，不要花钱的没关系哈，我们去那个庙里面它有那个盐。那个什么粗盐，粗盐哦，一包很多的。那你就是去那个庙里面，庙有卖盐，有。然后这个盐，净化的盐。然后这个盐哈、哦，可以泡澡吗？可以泡澡。我要告诉大家，就是为什么有这个盐，还有另外一个艾草包。哦，我把它每次都在庙里面有。没有卖艾草包，网络上就可以买。因为有一些，比如说像我们情绪会比较混乱的原因，是因为那个磁场跟能量比较乱啊。然后你刚好在那个时间点，你误入到那个区域里面，然后就会连接上，你就很乱，那就会难睡嘛。啊，难睡身体就会不好嘛。所以你可能就是盐巴，我们现在就是泡澡。盐巴泡澡，然后或者是刚刚那个草，这个艾草也是泡澡。然后这个艾草上面是写到有什么净化跟祈福的那个概念啊，就是我们心情太烦乱，就是因为我们的情绪都没有安定下来。那我们比如说摸摸水晶，跟他讲个话，然后像树林那种咻咻咻咻咻泡个澡，然后舒服一点，然后睡个好觉，我们抵抗力就会好了，就不会有那么多无为不为的病了。对啦，呜呼老师你怎么说？其实刚刚这个雅美讲，她讲到她的身体的问题啊、嗯，其实当然身心它是相辅相成的，是，所以心情有问题，身体一定会出问题。那除了刚刚这些可以净化你的心灵，然后沉淀你的情绪，这个都是很好的。但我觉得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你家里面的阳宅应该有出一些问题，对，风水的问题。那像刚刚你有很多的道具，对不对？很多的工具，其实这些东西都可以拿来用哦，像那个海盐、粗盐，然后你就可以在家里面去烧。直接烧海盐、那为什么烧这个海盐？烧海盐它也可以净化这个磁场、那像刚刚树林有讲到那个窗户要打开，对不对？其实这个是要打开的。对，你要让你家里面的空气做流通。所以像是烧海盐啊，然后像是这个艾草啊、芙蓉啊、茱萸啊，这些都是可以在做的。王琴，你还好吗？王琴，我很不好啊，你也不好，我很不好，怎么了？快点！我觉得这些好像都有，但是我最严重的是刚刚以上你都有，就身体不好啊，睡不好，什么都有。然后我觉得我最衰的是我的感情运真的很差。我这么可爱，我觉得我这辈子没有遇过正缘呢。真的假的？我24岁的时候，我大学同学看不下去了。他就说你就过这么辛苦，然后都没交过男朋友，现在年纪 也差不多，一定要交一个男朋友。他就介绍一个男生给我认识。我想说他就勉强跟你在一起这样。是我是是他对对，那时候是我也不是算是真的很非常非常的一见钟情那一种，但是就觉得说还相处的还可以，就交往了。对，然后结果没想到他也是一个就是也是一个偏渣的，然后他也是有偷吃的那些啊。对，然后可是我那时候就是真的没有交过男朋友，没有经验，我想分手但是分不掉，然后就这样拖到6年。哇，所以他就死缠烂打。然后你已经30了。对，然后到分手的时候，就最后一次被抓到，我抓到的时候，我就毅然决然趁他出国的时候把所有东西都搬走。对，然后把电话都换掉，我才分得开这样子。那时候很迷茫，就真的很迷茫。后来是碰巧有他一个节目看风水的，就到我家去看，然后结果那个老师就说你们家这个风水就是超级招烂桃花。然后呢，我就是上完那个节目之后，我就照老师说的改造我那个房子，然后就绑五帝钱啊、葫芦啊什么，因为就有一些水管外漏啊什么的。然后呢，所有家具全部照老师讲的全部换方位。对，然后全部这样改一改之后呢，大工程对，全部改一改之后呢，过1年还是一样，就是特糟、老师找错了，
然后呢，我就因为老师是说也是我们家本来那个住的地方风水就不好，然后我就毅然决然决定我要搬家。这个很好哎，搬家。木木老师他是不是太迷信了？对，他很容易犯小人，然后他很容易被人家煽动。那为什么容易犯小人？因为他的这个面相，他就是很容易会被人家影响，被人家煽动，他很会容易误信别人。对，所以他这个是要画小人的。那他要画小人的话，其实最方便的方式，他就是可以就是去整形，改一个面相。改面相也可以，但是就是哎，它简单一点点不痛的方式，就是可以随身携带那个黑曜石。来来来，我黑曜石，黑曜石，99,900，99,900，有原价8888，太贵了吧？第一个遇到的就是你，马上要遇到一个骗子。对对，然后我那时候的有一个那个暧昧对象，已经聊天一年多了，然后我发生这么多的事情，他都没有来帮我。对，男生遇到事情，然后全部都不理。没有必要帮我，对。然后后来就是我就是那个兔年的时候，然后就说算那个八字，说我要找正姻缘。然后我那年就是一直在请朋友帮忙介绍，然后有点像相亲的样子。然后呢，我每次去跟人家相亲，不是都会问年纪嘛，都说你猜我猜我几岁，然后他们都说大概25、26岁吧。然后结果呢，到了今年呢，我每次去跟人家 dating 的时候呢，我遇到超狠的。那男我就说，哎，你猜我几岁？那男人竟然猜我大概35岁吧。我就说什么？你这样怎么这么准？你怎么这么准嘛？对呀，差不多啊。对啊，嘛。啊，那你实际几岁？猜对就是没礼貌。我38了，但是之前人家都说3岁啊。不是啊，人家之前都会猜我25、26岁最多。那个是渣男骗人的。不是，然后呢，就是后来我找到原因，我就问他说为什么？他说因为他阅人无数，他很会从小地方看女人的年纪。然后呢？你哪里垂了？是哪里？就是呢，女生这样子，这边就会有一些三八纹，小小的三八纹，然后那个法令纹，对，然后那个泪沟这一种的，然后我才发现，我好像真的需要把让我的脸再变得更紧致一点。那你要不要买这个？你的8888就会去掉了。对，黑钥匙，黑钥匙888就不用了，交给专业的啦，交给小布老师来，怎么让脸更紧致吗？好，请。今天我其实要帮王晴使用的这个产品呢，其实大家从包装上就可以看出这个品牌有多积极向上。你刚刚上面写了一个叶，对，一个叶，对 ，V 一个 V。其实这个品牌也很有趣，因为其实我之前在节目上有分享过这个品牌很多的产品，他们这个品牌的背后的研发团队是一群很爱漂亮的博士们，所有的这些产品啊成分都是透过科学实验，很理性、很积极的方式，包括他们有做了很多的研究跟发明很多专利。然后今天这个呢，我带来是他们的全新的产品，叫做超 V 三抗精华。对，三抗，哪三抗？抗老、抗氧、抗黑、抗衰。所以这样是4抗，还有多加工。对，为了你渣男吧，多抗一个，当然抗渣男。我上次有带来他们另外一个眼霜，叫超 V 眼霜，就是蓝色的包装，我们叫熨斗眼霜，蓝熨斗。它其实是同一个品牌，然后这个是全新推出针对脸的，它是一个专利的成分，叫做法沙酚。法沙酚有多厉害哦？它叫做嗅吸肌转。什么叫嗅吸肌转？你用闻的就会变漂亮哦。对，他们这个是有做过研究的哦，就是有经过科学实验。这个法沙酚就是很厉害，就是当你闻的时候，它就会让你体内的自由基下降。然后因为自由基是我们肌肤的那个杀手嘛，所以它其实就可以，为什么刚刚讲可以抗氧、可以抗老、可以抗黑，就包括黑色素，它可以都可以很好的抑制。所以在用这一罐之前，它有一个很重要的动作，它有一个口号叫先嗅吸后拉 V。先嗅吸，然后把你的脸拉起来，听起来就很像法文。后拉 V， 后拉 V， 对耶，对耶，对。所以呢，这个在用这一罐精华之前，我要请大家跟我先做一个动作。我们先把这个精华呢，先挤大概2泵的用量在我们的掌心。好，请大家呢，双手各有2次带开来，对，然后放在我们的鼻尖，眼睛闭起来，深吸一口气。对，它其实是11种植物的天然草本的香味，很舒服啊。对，你可以闭起眼睛慢慢再嗅吸一次。这是第一步，先嗅吸后拉 V， 怎么做？很简单哦，你自己做，你就是这样子推上来。自己做的时候，你看就是一个 V 的动作嘛。把它拉上来。所以呢，我们就可以针对我们的下颚线。
对，先把它拉上来，把它拉上来，尤其针对我们脸比较松弛的地方，因为下颚线又有一个称号叫少女线，对对对，少女线就是我们要让整个人看起来年轻、紧致、漂亮，你的下颚线一定要维持住。对，再来我们从嘴角，因为很多女生也很在意自己的嘴边肉嘛，也下垂啦，对，一样。哦，也是往上，对，它就是一个拉上来的动作，内往外，对，下往上，对，然后呢，包括我们的鼻翼，到我们的太阳穴，往上，而且太阳穴是夫妻宫，哎，如果你那个，对，抗渣男哈，抗渣男，这边一定要把它饱满拉起来，拉起来，额头的地方，对，其实你每个动作就是慢慢的，好，慢慢的，然后呢，就是。你想象一下，把你自己脸部的线条往上拉，往上拉，你有没有感觉这边的脸有一个哦，像隐形的手，我眼睛都亮起来了，你看到没有？我觉得眼睛开光了，眉毛上哦，真的眼睛有开光，我眼睛开光了，有，对，而且你有没有感觉很像有一根隐形的手在拉住你的那个脸，对，拉住你的脸。我跟你讲，我一般来说眉毛是左边比较高，结果现在变成这边比较高，对，往上提了，提了。这个精华很厉害，因为它其实除我刚刚讲的那个法沙芬之外，它还有一个叫做指囊拉 V 科技，它其实就像一张网子一样啦，就是把你的脸不断的往上拉，不断往上。所以其实如果我非常建议大家回去用的时候，你先做半张脸，你会非常明显的感觉到这边脸就是有。这样拉就是头发绑太紧的感觉哦，对，就是有那种拉上来的感觉，对，然后加上它里面也有这个胶原蛋白，就会让我们的脸饱满跟蓬润起来，对，我其实真的蛮建议大家，你除了要心神意念积极向上，脸也要积极向上。那当然在选产品，我觉得安全很重要，那我刚刚说的嘛，因为他们是一群博士哦，所以这一个产品非常的温和，它里面没有添加什么色素哈，或者是那种酒精，它没有添加任何酸的成分，所以你使用的时候皮肤是非常温和跟安全，早晚都可以擦。所以要提醒大家，每天你在按摩的时候，你要想象自己的脸部线条往上走，还有你的心神意念，整个人精气神都要积极向上，积极向上，耶，积极向上。想找回紧实少女线，只要两步骤，先秀息后拉 V， 不止变美，精气神都向上提升。后来就有一个朋友就送我这个，就是猫咪，就说可以放在那个我的招财，对啊，对啊，就是日本带过来的招财，对啊，跟那跟闺蜜有什么关系？好运啊，木木老师，你认为呢？其实当然，这个招财猫，对它招来福气是真的有帮助。你来说，你看起来就是命很好的小女孩啊，感觉没有什么烦恼。对呀，你有什么缺陷？我自己的缺陷是这个，小人无所不在，真的假的？真的真的。为什么？就是我有自己有去请老师算过八字，又请老师，然后我也有自己网络上付钱算过八字。哎呦哎呦，就都说就是我这辈子就是会遇小人。就是例如说，如果你没有算过，你会遇小人。我还是一直遇啊，我是在遇到很多之后又去算，然后我又去用连结，又要再更确定一下，然后发现他们上面都是说我人生缺陷就是会遇到小人。对，我现在要讲一个故事，就是我的小人，就是例如说，我曾经就是跟一个女生很好，是我的姐妹，她就是我很喜欢她，然后她就是也会说她之后如果我结婚生小孩，她要当我的干妈，就是这么的好。然后他一失恋，一通电话我就打电话叫我去陪他，我们是会一起哭的那一种。但是呢，就是我觉得我很容易就是很相信一个人，就是我会觉得他就是我这辈子最好的姐妹，就我很喜欢他，但是他其实没有很喜欢我。就例如说，因为我可能会跟他分享，因为我之前跟他很好的时候，那时候是有男朋友的，我都会跟他分享说，我男朋友生日的时候我。在他身上花了多少钱？例如说我那一任男朋友，他例如说他生日的时候，我就买可能快20万的东西给他，可能他自己想要的哦，就是我就买给他。我会跟他分享这个故事，他就会说你怎么花那么多钱在男生身上，就是很替我着想。对啊。可是换我生日的时候，我就跟他说，因为我花20万在他身上，我觉得如果他没有付出在我身上一点点的话，我会觉得我很像在养他。因为我跟我男朋友都是 AA 制 ，A 的很明显、很清楚的，很 A 的那种。很 A。然后呢，我就跟我男朋友说，我想要一个
就 LBV 包包是60000块。然后我有跟我这个朋友讲，因为我跟他超好，我就什么事都跟他讲。然后呢，他就会去跟他男朋友说，我很爱慕虚荣，就是都爱叫男朋友送包包，就是他会黑化我。哦，对，就是，而且他当然是不止这件事情，他会，例如说，因为我那任男朋友后来就是分手了嘛，他就是也会一直跟他另外一半说，就是他觉得我怎么可能分手后都没有可能，就是暧昧对象或是可能找一些什么那种，嗯，就是他会往那个方面想，好难听哦，你讲太漂亮了。真的啦，你身材太好了，身材又好又漂亮，够高追。对啊，一般在你这种在学校里面就是会被攻击的对象，谁敢下睡个 gay 扣，而且又会赚钱，可是不是因为赚钱，然后就说没有啊，没有，你的可爱一定都装出来，你一定很邪，对，身材跟胸部一定假的，对，拜托，胸部会长那么大，没有，然后重点是头是一定做的，我就挺的，我就打电话去问我那个朋友，就是为什么要这样对我，就是为什么你要一直私底下黑化我？他竟然跟我说他开玩笑的，怎么可能？他就这样说啊，然后反正我就觉得很难过，然后我就觉得这是我的人生阴影，因为我会觉得说，就是我后来会变得不敢再交朋友了，再也不相信。对，所以我那后来就有一个朋友就送我这个，就是猫咪。就是说可以放在那个我的招财，对啊，对啊，就是日本带回来的招财，对啊，跟那跟闺蜜有什么好运啊？来交给专业的处理，木木老师，你认为呢？其实当然，这个招财猫左手招财，右手招福，所以它招来福气是真的有帮助的。那我教大家就是有一招，这个是比较少人会用到的，就是你可以去佛前献花。什么叫佛前献花？因为我们去庙里面拜拜嘛，我们可能就是捐个香油钱啊，或者带个那个贡品去嘛，对不对？可是呢，其实你们会发现在庙外面都会有卖一盘一盘的那种花，我们可以去买那个花，然后来献给我们喜欢的或是我们有缘分的这个仙佛。为什么要佛前献花？因为佛前献花可以得好人缘。老师，我问你哦，我之前还没有搬之前那个家，因为我很爱做永生花，所以我一整个房间全部放了40万，对，然后那是不是我是听老师讲说那个粉百合是最好的磁场，就是粉百合，然后或是白色百合是可以招。粉百合会比较好，对，白色百合的话，它基本上都是比较没那么吉利的，对，粉百合是比较好的。可以摆在床头吗？可以摆在床头，但是枯萎了一定要马上换掉，不能烂。那如果小人已经在了，怎么样把小人斩？对啊，那我们就是去求贵人，然后把这个小人化为贵人，对，或者请贵人来帮你挡灾。我也这样觉得。好诶，今天呢介绍的所有商品详细资料，你可以追踪女人我最大 IG， 还有追踪我们9月号的。女人我最大封面哦，谢谢各位，谢谢老师，谢谢。